女孩装了15年的病美人，结果真的得了绝症，一个月后就会死去。打击太大都忘了装清纯，她粗鲁撩起头发。啊，西吧，这下真的成了病美人。难道是每天只吃一口饭的原因？她曾为了成为皇太子妃，为自己打造了个帝国最清纯柔弱的人设，伪装的足足15年。可现在一切努力都白费，贴心的女仆因小姐的不幸嚎啕大哭。塞拉却嫌她吵，让她下去哭。女仆直接趴地哭出了个小水洼。塞拉还是有点不信自己得绝症，毕竟一点感觉都没有。可是寿命就剩一个月，时间宝贵，不能随便的浪费。剩下 时间，他要随心所欲不装了。于是派人转告他要见父亲，接着对着女仆使眼色，还有，你知道吧？这难道是？片刻后，强调凄婉美的凌乱发型，凸显清纯的室内服装，清纯柔弱版塞拉登场。可早已落座的父亲兄长却是一脸冷漠，冰冷的眼神让女仆不禁一颤。他们看小姐的目光还是那么令人不适，就因为伯爵夫人生育塞拉难产去世，便将不幸怪罪于塞拉。这对小姐太不公平了。这时谢爹率先发话道：“塞拉，事情我听说了，以后有什么打算吗？” 塞拉眼疾全开，泪水狂飙。众人见状，内心腹诽着。他肯定会说自己什么都不需要，然后言辞间却拐着弯提要求。以往看他能提升家族形象，他的要求全都满足了。我们对他可以说是仁至义尽了。塞拉此时声泪俱下：“父亲，我只想在环境经济交通便利的郊外拥有一间大小方便打理又不失身份的房子，房子里要有15名侍女、6名仆人及管家。” 另外，要是能再给我1名侍女总管和1000万阿克金币的话，那我就毫无遗憾了。众人闻言皆是一怔，甚至怀疑是否听错了。还有，我不想让任何人知道我得了绝症，因为应付探病的人太麻烦了。说完，拉着女仆转身就开溜。谢爹顿时大跌眼镜。塞拉居然不拉扯，直接开口要钱了。塞拉回房之后一直扶额头，女仆贴心扇风安慰道：“小姐别伤心，都怪伯爵大人和少爷太冷漠。你在说什么呀？我只是最近吃太少。” 哭累了而已。女仆瞬间石化在原地，看来她是白担心。时间来到第二天，塞拉对着镜子感叹道：“该死，我这无处安放的魅力。”随后换上一直舍不得穿的礼裙，反正快死了，能穿几次是几次。塞拉再次叹气，还真是当用不用。过期成分了。一旁女仆略微汗颜：“小姐，今天有斯波尔斯夫人的茶话会，我要去看房子，那要不要派人去打声招呼？不必了，那样还要亲手写道歉卡。我嫌麻烦。”可是少爷他们也在，小姐不去，他们会为难的。 塞拉回想起之前的茶会，斯皮尔斯夫人总想把他儿子和塞拉撮合在一起，而他哥哥每次都旁观。心想这次是个报复的好机会，他们为难管我什么事？谁让他们以前不帮我？毕竟有来有往，不是吗？女仆震惊之余倍感佩服，不愧是你。另一边的茶会上，兄弟俩却是坐如针毡，因为塞拉无故缺席，众人纷纷质问怎么一回事。两人从未想过塞拉会缺席，想着还是找个机会赶紧溜。此时一位黑发男子好奇问：“塞拉是谁？”女孩一眼认出男子的身份，边境伯爵赫尔瓦内森家族，真正的开国功臣。 守护边境500年，传言初代皇帝非常信任这个家族，不少贵族出于嫉妒，经常诬告边境伯爵。可每当这时，皇帝都会抬起手说道：“如果是赫尔瓦内森的话，那也无妨。”而眼前的男人便是那个家族的独子卡茨赫尔瓦内森。女孩赶紧抓住机会帮大款，要说塞拉是谁的话，不料他们对话被人偷听到，都想报上大佬的大腿。 众人一哄而上，表示自己知道塞拉的资料。这时，一人说他哥哥今天也在场，可一回头却不见那两人踪影。斯波尔斯夫人解释他们刚刚已离开，回去照顾生病的妹妹。随后，众人又聊起塞拉的话题。只有卡茨还是一脸的懵逼，所以塞拉他究竟是谁？而话题人物此时正无聊的看着风景，女仆犹豫再三，终于发问道：“小姐为什么不公开绝症，还要出去住？”塞拉扶额一脸的忧愁，一旦事情被传开，一定不少人来看望我，那样应付起来很麻烦。我这人最讨厌麻烦了。女仆有点不懂自家的小姐，讨厌麻烦为什么还要追求皇太子？ 如果成了太子妃，不是更麻烦？塞拉望着窗外景色，怔怔的出神，因为我爱慕着皇太子殿下。塞拉突然灵机一动，反正快死了，不如向皇太子表个白。下午回到公爵府的塞拉，回想刚刚看房的经历，不料才看三幢房，差点体力不知昏过去。就凭我这点体力，能干什么呀？他对身旁的女仆撒娇道：“气得我都走不动路了。”波妃，你能背一下我吗？小姐，您的个子比我高10厘米。两人谈笑之际，管家迎面走来：“小姐，您回来的正好。” 主人在找您，女仆大惊失色。糟了，肯定是因为小姐缺席茶会，伯爵大人因此要斥责小姐。可塞拉却不慌不忙地开始分析，今天茶会好像邀请了赫尔瓦内森家族的人，父亲估计想借此机会拉关系，但那又怎样？反正我都快死了。于是假装没听见，不紧不慢转身走。 管家赶忙上前提醒：“小姐，那不是去办公室的方向，你是怕我在家里迷路吗？别担心，我知道自己房间怎么走。”管家还想劝阻，塞拉则不耐烦地回头，语气冰冷：“你帮我转告父亲，我现在困了，不想说话，有什么事以后再说。”管家女仆闻言皆一愣：“小姐现在这么勇吗？”第二天，谢爹很是郁闷，塞拉最近太反常，他不但缺席茶会，还一整天都躲着不见我。 平时早睡早起的人，今天一觉睡到大中午，后面又找了好几次，但都不见人影。谢爹望着窗外和狗子玩闹的塞拉，他是在故意无视我吗？他是用这种方式抗议我没给予过父爱吗？谢爹还在疯狂幻想，塞拉却是可惜搬家后就不能和狗子玩了。身旁的女仆一脸担心：“小姐，这样一直拒绝伯爵大人。”
真没关系吗？伯爵大人生气怎么办？塞拉无所畏惧，他能怎么办？顶多杀了我，让我提前28天去地府报道。不过也该跟他见个面了。波菲，帮我转告父亲，只给30分钟。不久后的客厅内，父女俩对坐，塞拉眼神淡漠，谢爹被他盯得冷汗直冒，不知如何开口。许久才说了一句：“塞拉，那个。” 你的身体，父亲，我的时间不多，就直奔主题吧。我知道您是因为我缺席了斯皮尔斯夫人的茶话会给家族造成了损失才找我谈话的。但我在知道自己身患绝症之后说话态度和行事作风都变得随便，导致您现在不知该怎么开口，对吧？塞拉语速超快，谢爹倍感震惊。以前的小棉袄他变了，即便以前是装的，可这还未完。塞拉之后的话直接让谢爹遭受万点暴击。我从未怨恨您和哥哥们，因为我从未对你们心怀期待。又谈何怨恨？而我从未奢求过亲亲。18年来一次都没有过，毕竟我们家族之人是绝不会吃亏。 不会对不符合自己标准的任何事物付出感情。谢爹闻言瞪大了双眼，眼前的女儿既熟悉又陌生。塞拉此刻像极了他已逝的妻子。谢爹还在回忆过去，塞拉冰冷的语气再次传来。不过我还是很感激你，虽然您一点都不爱我，但仍为我花了很多钱，抚养我长大。3天后的皇宫舞会上，我会亲自出面，将所有责任全部归咎于自己身上，不会让家族受到任何影响。塞拉说罢便起身行礼，准备离开。回过神的谢爹赶忙起身，等一下，塞拉，怎么了，父亲？ 两张相似的脸庞再次重合，谢爹羞愧的低头，再次抬头时，眉头紧皱，神情似在哀求。你没想过继续留在家里吗？可塞拉淡漠的神情没有掀起丝毫波澜，他斩钉截铁地说了句：“没有。”谢爹踉跄地扶着沙发，他第一次发现塞拉这么像他的母亲。心想今晚再劝一次塞拉留下，然后尽最大努力关心爱护他。可塞拉当晚就搬去了新家，只留下一封信，还顺带要求您能把我的行李还有我要的佣人和生活费送过来吗？谢爹看着兴致勃勃流泪，只留下一个落寞的背影。时间来到3天后的清晨。 塞拉懒洋洋地打着哈欠起床，这几天规律地饮食和作息，让塞拉气色越发的红润。小姐，您实在太美了，这有什么好惊叹的？我自己也知道。女仆突然坚定地说：“小姐，今天皇宫的舞会，我一定让您惊艳全场。” 塞拉却是拿出镜子欣赏自己的容颜。我本来就天生丽质，随便打扮一下也能艳压全场呢。难道这就是所谓的在生命最后所绽放的美丽吗？当晚的皇家宴会还是一如以往的热闹，但他们都在讨论同一个人。塞拉小姐今晚会出席吗？不清楚，不过我听说她几天前开始就推掉了所有社交活动。听说塞拉小姐一个人搬去郊外住了，其中一定有隐情。将未出阁的女儿扫地出门还能有什么原因？肯定是因为她怀孕了呀。 一旁的边境伯爵之子卡茨却显得格格不入，虽然他不曾见过塞拉，而这些人竟如疯狗般撕咬他，散播他的谣言。社交界的这种风气让他感到厌烦。突然，宴会厅的大门打开，塞拉身着一袭红色长裙，闪亮登场。卡茨正歪着脑袋看着这位话题人物，塞拉也注意到这名男子，两人视线交汇之际，卡茨觉得塞拉和想象中的不太一样。他看向自己的眼神不带一点感情色彩，说好的清纯柔弱楚楚动人呢？而社交女王塞拉一眼就看出男人的身份。 卡茨看起来很疲惫呢，看来社交界流传的那些传闻对他影响很大。不过这不关他的事，两人就此擦肩而过。随后，一名贵妇与塞拉攀谈起来，贵妇故意大声说道：“塞拉小姐，我还是头一回见您穿这件衣服呢。”随后，一副奸计得逞的样子，她穿这么不显身材的衣服，一定是怀孕了。而在场的人表面对他们的谈话毫无兴趣，但都在暗中观察。可塞拉依旧神色淡漠。 仿佛在看一个傻子，以往他会顾及自己名声，适当回击。可如今他快死了，他才懒得管别人的看法，于是坏坏的笑道：“哎呀，夫人，您是想说我不像往常一样维持清纯柔弱的形象，而是把自己裹得严严实实，很反常是吗？”众人闻言一惊，没想到塞拉说话这么直接。宴会顿时陷入一片死寂，贵妇干巴巴的笑道。 不是，我不是那个意思，我只是觉得这件礼服很适合你，是吗？也对，毕竟我不管穿什么都很合适。然后随手拿起一杯酒水，接着说道：“其实我改变风格没什么别的原因，现在1月份了，天气很冷啊，难道大家不觉得吗？我觉得这么冷的天气，露着肩膀有点傻。” 在场女士如遭晴天霹雳，这服饰潮流不就是塞拉你自己引领起来的吗？呵呵，谁让你们那么喜欢跟风？那我就去享受舞会了。先失陪了。今天塞拉如此的反常，众人开始窃窃私语，他那态度肯定是攀附上了厉害的靠山。还有传闻说他很受皇帝陛下的恩宠。卡茨见他们如此毫不避讳的诋毁，便想上前阻止。突然，宴会厅的门再次打开，响亮的唱名传来，皇帝一家也随之出现，皇太子温文尔雅。 卡茨，心想，这就是我以后要侍奉的人吗？他想起父亲曾经的告诫，卡茨，你听好了，我们家族世代侍奉皇室，而皇室也很器重我们。不过你要记住，皇族都很自私，他们对自己想要的东西势在必得。万一他们想要的东西到了你的手里，那你就得做好随时交出来的准备。如果做不到的话，那就绝对不要让他们看到。单纯的卡茨虽记得这番话，却还不明白其中的含义。当众人目光都落在皇帝一家时，卡茨的视线穿过人群，看到独自一人在窗边的塞拉。为什么？他此刻的神情。 莫名让我觉得他仿佛马上就要消失一样。塞拉仿佛察觉到视线般转过头，卡茨瞬间吓得面红耳赤。哎呀，我刚才竟然盯着一位素不相识的淑女看，实在太失礼了。当他再次转过头，塞拉却不见踪影。同样消失的还有皇太子殿下，而此时的庭院内，塞拉正深情地告白：“我从第一次见到您的那天开始。”
我一直都恋慕着你，原来15年前，塞拉因在皇宫迷了路，只能无助地在原地大哭。但哭声立刻引起大皇子的注意，他温柔地安慰小塞拉，并带他找到了父亲。可父亲一见他就是责备，这时大皇子则帮他解围，说这是举手之劳，亲人冷眼相待。而大皇子却是那么温柔体贴，于是塞拉当着皇帝的面，奶声奶气地宣布塞拉长大以后要嫁给大皇子殿下。 皇帝和父亲闻言皆一惊，最后全当是童言无忌。可塞拉却为追求太子一直在努力，为自己打造了个帝国最清纯柔弱的人设，成为人人倾慕的社交女王。如今塞拉通过宴会悄悄和皇太子碰面，可当太子还在回忆过去，塞拉忽然开口：“殿下，从15年前开始，我一直都恋慕着你。” 猝不及防的告白让太子一怔，塞拉见状赶忙解释：“我并没别的什么意思，就是单纯告白。我只是觉得自己总有一天得把话说出来。如果今天不说的话，我想以后没有机会了。”随后便毫无留恋的离开。谢谢您愿意听我把话说完，那我就先回去。可回过神的太子慌张拉住塞拉的手，两人视线交汇之际，太子脑海一片空白。他忘了自己要说什么，但能清楚感受到自己心跳。然后下意识地握紧塞拉的手，可塞拉不想让太子为难，于是给对方一个台阶下：“我说这些，并没有期望得到您的答复。”然后便自顾自地离去，只留下 下还有些混乱的太子，他依稀记得那天管家问他：“您和塞拉小姐都到了谈婚论嫁的年纪了吧？你在说什么呀？我一直把塞拉当妹妹看待，可为什么心里空落落的，总感觉塞拉会离我而去。” 而在他们看不见的地方，某人将整个过程尽收眼底，还准备添油加醋地散播此事，并以此抹黑塞拉。可他走早了，他没看见塞拉和另一个男人的亲密举止。塞拉当准备回宴会，就遇见出来透气的卡茨，两人都注意到了对方。卡茨以为还会像之前一样擦肩而过，不会产生过多交集。可心情大好的塞拉瞥了眼卡茨，似乎想到了什么有趣的事。塞拉准确地叫出对方名字，并送上忠告：“卡茨清，您今天绝对不要喝醉，单纯的卡茨却是一脸懵逼。”塞拉见状坏笑道：“因为您一旦醉了，隔天您就会出现在 陌生的床上，旁边还会多出个陌生的女人。然后声称怀了您的孩子，就算之后谎言被戳穿，她也会哭着说自己是因为爱你才这么做。当然，她可能真的爱你。”卡茨不可置信地瞪大双眼，城市套路居然这么深，仅剩不到一个月的寿命让塞拉变得无所顾忌。他轻声上前提醒道：“不过，请您记住，轻易开始的感情也会轻易的结束，还有别总板着脸多笑笑。”在这该死的社交界，笑容是个非常大的优势。他说着便拿过卡茨手中的酒，然后一饮而尽。 最后记住一点，首都内除皇室以外，您是最有话语权的人，所以尽管去仗势欺人。随心所欲吧。塞拉撩完卡茨便转身离去，飞扬的发丝仿佛扫过卡茨的心尖。他立刻捂着通红的脸颊，奇怪，我不可能喝醉了呀，怎么感觉晕乎乎的？可这一切都被小黑子瞧见，他已经想好明天报纸的头条。可不料之后的事却出乎他的意料。塞拉刚回到宴会，谢爹就惴惴不安地上前嘘寒问暖：“塞拉，这段时间还好吧？一个人生活很累吧？有没有哪里不舒服？”可下一秒，塞拉当着众人开始忏悔。 我犯了滔天大罪，给家族蒙了羞。我对此深感愧疚，因此自愿和家族断绝关系。这番话在吃瓜群众间引起了骚动，而本打算抹黑塞拉的小黑子却有种不祥预感。塞拉坦白道：“我刚刚向一位身份尊贵的男士表达了爱意，但在这个国家，女人向男人告白是非常荒谬的事。”紧接着，塞拉挤出泪水，先为自己的冲动行礼道歉，然后义正辞严：“所以，像我这么放荡不羁的孩子， 怎么能留在家族？哥哥们这才意识到，塞拉仿佛变了一个人。以前顺从乖巧、天真无邪的妹妹都是假的，如今这副冷漠的模样才是真实的塞拉。这实在太像母亲了。母亲在世时曾说过，要是不听妈妈的话，那就只能将你们从户籍上除名了。”一想到这，三兄弟哽咽了。母亲，不对，是塞拉。可此时塞拉却想着，他们答应给的1000万应该不会反悔吧。 随后，塞拉扭头望向吃瓜群众，很抱歉让各位听到这种不堪之事，但说实话，你们不都很喜欢谈论八卦吗？更何况还是我这个话题人物的八卦，那我就告辞了，大家尽情享受舞会吧。说着便朝门口走去。片刻的沉默后，人群瞬间炸开了锅，震惊塞拉脱离了家族，而他们更关注的是塞拉和谁表白了。 此时，塞拉因成功脱离家族而心情大好，第二天塞拉就得知有客人来拜访，并自称是目前除皇室以外最有话语权的人。本不想会客的塞拉闻言一惊，随后双眼微眯，好似想到什么有趣的事。片刻后，精心打扮的塞拉走进会客厅，早已等候的卡茨赶忙起身问候，他不对女士行吻手礼，而是茉莉，这让塞拉觉得很有趣。 随后，两人便坐下喝茶。见卡茨迟迟未开口，塞拉就先抛出话题：“您的眼光很不错，这茶您送来的吧？我很喜欢。”突然的赞赏让卡茨脸颊染上一丝红晕。能和你心意真是太好了。然后便没了下去，尴尬的气氛让卡茨有些手足无措。塞拉已然明白他是个闷葫芦，于是忍不住的调戏道：“帝国首都最有话语权的少爷，您找我这个钱贵族小姐有何贵干呢？”见卡茨脸颊通红，咳嗽几声都不知道如何回答。塞拉的恶趣味被最大的满足，并开心的哼起小曲：“卡茨用手背挡住害羞的脸，我是来道谢的。” 关于您昨天给我的忠告，可塞拉却是明知故问。 我昨天给了您什么忠告啊？
卡茨脸像熟透的苹果，支支吾吾地讲了昨天的事情。紧接着，郑重地看向塞拉，塞拉小姐，我想答谢您。塞拉也没想到他居然会为这事登门答谢，随后态度坚决地谢绝了好意。这茬就算是答谢吧，我很喜欢，所以不要觉得对我有所亏欠。卡茨见状，只好作罢，然后一副扭扭捏捏的样子。塞拉小姐，其实我有件事想拜托你，我想和您成为朋友。塞拉神情变得警觉，身为前社交女王，无数男人打着朋友的幌子接近她，但都被她拒绝了。眼前的男人又是如何，又要揣测别人心思。 塞拉对此感到厌倦，于是试探道：“即使这份友情持续不了多久，您还是想和我做朋友吗？”卡茨抓住了话中的重点：“持续不了多久是什么意思？这个吗？”塞拉不想将自己绝症的事说出，依旧一副笑眯眯的样子。因为话本来就很善变啊。可下一秒，单纯的卡茨仿佛开窍了一般：“塞拉小姐，您不是花，而是风吧？” 自由且无拘无束的风，塞拉闻言发自内心的笑了。好吧，科尔瓦内森少爷，风决定成为您的朋友。不过只有三周时间，卡茨的笑容瞬间垮了。就只有三周吗？您就当是风的变化无常吧。因为不知道三周后我想法会不会变。卡茨也坦然接受了，即使是短暂的朋友，我也应该满足了。毕竟他说过自己有喜欢的人嘛，所以像这样留在他身边，看他微笑，仅凭这点就心满意足了。可两人不知道，变装的皇太子却在房外徘徊已久。 皇太子第一次被人告白，但不等答复，对方就转身离开。太子15年来一直把对方当妹妹，可这告白弄得他心痒痒，于是第二天就变装成老绅士，然后在女孩家门口徘徊。不久就见卡茨从里面出来，脸颊绯红，好似还在神游天外。太子先是咳嗽几声，吸引对方的注意。科尔瓦内森少爷，有件事想问您。塞拉他还好吗？卡茨见他直呼女方的名字，猜测他们关系不一般，但他并未立刻回答对方的问题，而是提出要等下交换。他也有个疑问想解答。 太子没有多想就答应，原来卡茨不久前刚和塞拉交朋友，但两人从未有过朋友，不知如何相处，于是约定回去好好的研究。因此，卡茨询问道：“朋友之间会做什么？”太子不曾想他会问这种奇葩的问题，但还是如实阐述自己的看法。朋友间可以一起吃东西、购物，出游等等。太子说的头头是道，却不知这是在帮自己的情敌。卡茨将其牢记在心，然后冷不丁的来了句：“太子殿下，您一个人在这里做什么呢？”太子闻言如遭晴天霹雳，亏他还演了这么久，然后尴尬的问：“你是什么时候知道的？”更尴尬的是，卡茨表示一开始就知道了。 太子强装镇定地取下伪装，不愧是边境伯爵继承人，真是出色的眼力。那我刚才问题的答案是，卡茨面无表情道：“塞拉小姐很好，她看起来非常健康。”太子闻言有些惆怅，看来只有他自己被那个告白弄得彻夜难眠。他又想起昨晚月光下的背影，本以为自己是太阳。 平等的照耀着所有人，对塞拉也只是普通的兄妹情。待察觉内心真实的情感后，那人却已转身离开。太子握紧拳头，他觉得不能这样下去了，必须主动出击。这时，塞拉的谢爹兄长出现在他眼前，谢爹惊讶，首都位高权重的两人怎么会出现在塞拉门前？单纯的卡茨却是疑惑。塞拉小姐不是和你们家族没关系了吗？四个大男人仿佛胸口挨了一刀，他们从塞拉身上看见了母亲的影子，对当初的举动后悔不已，想要塞拉跟他们回家。此时，兄弟们内心齐声声的呐喊：“对不起，母亲，不对，是塞拉。” 臭屁小孩以为自己天下第一美，父母也是这么告诉他的。直到他踏入社交界的那一天，他和塞拉穿着一样的礼服，撞衫不可怕，谁丑谁尴尬。众人对塞拉的每一句夸奖，在女孩听来是那么的刺耳。她眼角泪光闪烁，最终哭着逃离这个伤心的地方。从那以后，只要一提到塞拉，她就会气得牙痒痒。那张白皙漂亮的瓜子脸，柔顺飘逸的秀发，不仅如此，她的声音也好听，走路的姿态也无比优雅，甚至连皱眉的样子都很漂亮。这些都太令人羡慕，不对，太令人讨厌了。今早他路过塞拉家时， 发现一个可疑人物，他在塞拉家附近鬼鬼祟祟，担心他会对塞拉不利，于是就躲起来监视。他啜着泪水，心想：塞拉一定不会想到我会在这里守护他吧？毕竟我对他来说，我就像海里的一滴水般微不足道。可女孩不知道，塞拉早就注意到他的身影，想着已经有男朋友，要再找个女朋友来平衡一下。于是塞拉让管家下楼，皇太子见管家出来，心中一喜。 塞拉心里有我，可下一秒，管家从他身旁直接掠过。老父亲刚想开口，管家再次掠过，最后在女孩身前停住。卡尼姆小姐，塞拉小姐想要见你。女孩不可置信的瞪大双眼，心脏激动的砰砰直跳，直到进了房间，她还是嘴硬的说道：“我只是路过，我绝不是来偷看塞拉的。”可当房门打开的瞬间，女孩只觉得有束耀眼的光芒刺得她睁不开眼。卡尼姆小姐，快请进！女孩眼里的塞拉是那么耀眼夺目，然后秒变小迷妹，疯了疯了，你真是太美了。塞拉也微笑着回应：“我自己也知道呢，但你也很可爱。” 听到这话的卡尼姆立刻警惕起来：“你太无耻了，一定是想用自己美貌给我洗脑吧！”我已经看穿你的诡计了，你的真正目的是什么？塞拉闻言却是微微一笑，随后上前一步，卡尼姆就像受惊的小猫连连后退：“你想干嘛？别过来！” 最终，他被逼进角落，两人微妙的距离让卡尼姆有些紧张。塞拉这时才缓缓开口：“你可以成为我的朋友吗？” 可卡尼姆却已沉醉于塞拉的美貌，嗅着对方身上好闻的花香，直到塞拉再次询问：“你要当我的朋友吗？”他这才惊醒。经过片刻的挣扎，卡尼姆小声地说了句：“好，好啊。”塞拉得到想要的答案后，感觉有些困了，于是摆出一副困扰的样子：“你能等我2个小时吗？”
塔尼姆没有多想就答应，当然可以。难道你以为我连那点耐心都没有吗？等塞拉走后，塔尼姆这才反应过来不对劲，怎么感觉自己被骗了？这期间，仆人端上美味的甜品，他心想我绝对不会被食物收买，下一秒就陶醉的品尝起来，咧嘴傻笑的同时还不忘送上夸奖，外皮酥脆，内里软嫩，我可以不停的吃好几个小时。当他回过神时，等一下，塞拉可是我的敌人，我现在居然坐在敌营的沙发上吃敌人给的食物。他赶紧拍打脸颊让自己清醒，心想塞拉一定是故意把我丢在这里，然后假装在卧室睡午觉，实则正嘲笑我是一个被食物收买的贪吃鬼。正当他气得发抖，敲门声传来，卡尼姆小姐，我是塞拉，我可以进去吗？他刚刚还是言语的巨人，现在却是行动的矮子，屁颠屁颠就跑去给塞拉开门。此时塞拉穿着白色衣裙，如绽放的花朵般明艳动人，卡尼姆则大步流星的上前控诉，你来的正好。可不等他把话说完，塞拉看着他嘴角的碎屑打断道，好吃吧，这甜品可是我特意为你准备的。说着便将他嘴角的碎屑拿掉，毕竟我们是朋友嘛。卡尼姆被这突然的举动撩得面红耳赤，你刚刚说朋友？塞拉表示自己从来没交过朋友，所以对友情有些憧憬。然而卡尼姆脑回路清奇，塞拉很憧憬朋友关系，而我们是朋友，那也就是说塞拉很憧憬我。他一想到这就不禁乐呵呵的傻笑，脑海里全是塞拉叫他尤佩米亚大人的场景。于是他抱着塞拉手臂傻笑道，哎呀，那你应该早点说嘛，不就做朋友吗？然后拍着胸脯自夸道，我心胸还是很宽广的。塞拉也配合的在一旁鼓掌，啊，那太好了。可下一秒话锋一转，既然我们正式成为朋友，那你现在可以回家了。卡尼姆闻言一惊，为什么？塞拉则微笑着解释，其实外面一直有人等我。卡尼姆小姐，你心胸宽广，应该会理解我的吧。不料卡尼姆扯着嗓子大喊，不行，朋友就是无论什么都要一起分担才对，我们一起去见他们。于是十分钟后，卡尼姆双手怀抱，气鼓鼓地瞪着打扰塞拉的异行人。女孩15年只吃一口饭，以一副柔弱的外表成功坐上社交女王宝座，并给家族带来无数荣誉，可亲人始终视她为无物，对她使用冷暴力，即使女孩得了绝症也没有一句关心的话语。原来塞拉出生时她的母亲因难产去世，他们便将一切怪罪于塞拉，从此对塞拉冷眼相待。直到那晚的舞会上，他们惊讶地发现塞拉那副冷漠的样子和母亲是那么的相像，于是第二天他们就上门去见塞拉，企图获得原谅并带她回家，而塞拉故意将他们晾在门外，可过了几小时都不见他们离开，最终无奈只能见一面。见面时谢爹才意识到塞拉15年来一直节食保持的身材看起来是那么的弱不禁风，心想塞拉现在一定既痛苦又伤心，想着想着甚至把自己感动哭了，于是一脸关切的询问塞拉，身体感觉好些了吗？结果塞拉闻言后脸色顿时阴沉，因为他交代过不要让外人知道自己得了绝症，而几个大男人被塞拉一瞪立刻明白刚刚说错了话，于是赶忙转移话题，塞拉，我们今天来找你就是想正式的向你道歉。可塞拉却是一脸疑惑，好似真不知道他们道歉的原因。大哥赶忙解释，虽然母亲因为你才去世，虽然我现在还是莫名的讨厌你，可看到你现在的样子，我切身的感受到你确实是母亲的女儿，也意识到我们之前的所作所为全都错了，所以回来吧母亲，不对，回来吧塞拉。说完便一脸紧张的等着塞拉回复，但他们不知迟来的亲情比草贱，而他们之所以会忏悔也只是塞拉像他已逝的母亲。下一秒塞拉冰冷的语气传来，所以你们究竟是爱我才让我回家，还是说把我当成母亲的替代品？兄弟几人闻言大感不妙，此时谢爹赶忙起身解释这些都是误会。塞拉见他们如此虚伪不禁扶额叹气，你们需要的根本不是我而是母亲，所以请你们出去吧，如果不想被我仆人轰出去的话，还有你们也不必再来求我原谅，毕竟我从未对你们抱有任何希望。而这话落在几个大男人耳里是那么的扎心。正当客厅陷入一片死寂，一名仆人匆匆忙地跑进会客厅，在塞拉了解情况后便起身与众人告辞，离开前还不忘说一句，请您慢走，费尔奈恩伯爵大人。然后砰的一声将门关上，父子听到这生疏的称呼脸色就如同吃屎般难看。这时塞拉的好友再补上一刀，所以说呀你们平时就应该对他好一点。而另一边落日的余晖透过窗户洒在男人身上，塞拉，我终于见到你了。